哎呀，我告诉你个好消息啊，你很快就能见到你哥了。我是真没想到，你哥还挺稀罕你，单枪匹马就想把你救回去。我实话告诉你吧，你哥已经死了。 害怕了啊！别嚷嚷！好久没看见那么漂亮的脖子。 你要配合我，我不动你，你要不配合，我割断你的脖子！别叫！再手就割断你的脖子！别叫！好漂亮的脖子！其实有缘餐厅楼下有个地下室，聂小雨一直被关在那，没有想到吧？ 其实蒋广善才是那个最大的惊喜。你们被警察带到刑警队去询问，你真以为警察是想要找到三虎吗？其实魏国平盯上的是蒋广善，只是他一直没有找到证据而已。 聂主任，虽到这会儿，可以把我想要的东西给我了吗？不然聂小雨在蒋广善手上，多一分钟就多一分危险。我劝你还是早一点去救他好。 阿叔，阿叔，阿叔，怎么样了？啊！聂宝华就不是个东西，他一直在利用我，把我当成个筹码，对不对？是的，是的，他真的只是在利用你而已。他跟你说，你只要不杀我，你提什么条件我都可以满足你。 至今日何必当初呢？你当初要是花点钱把我打发走，就不至于闹成今天这样。你看看。
多尴尬呀、啊！是我的错，是我做错了。放心吧，我今天不会上来。我来找你，是想跟你谈谈合作的事。合作？怎么个合作法？我听说聂宝华和你一直想搞定电机厂的事，但一直都没谈成，对吧？这电机厂这事儿，你能做什么呢？看来你是多年没有来过宁江了，你都没有听说过鼎鼎大名的割喉恶魔吗？